圣修伯里说，每个大人都曾经是个孩子。林肯说，影响我最深远的是我的母亲以及她所说的故事。我爱月亮床边故事。晚安，月亮床边故事。小青姐姐邀请每一位大孩子、小孩子一起听故事，不管多忙，也要和你一起听故事。晚安，欢迎你和我们一起听故事，我是小青姐姐。这个星期柳林中的风声要进入最后结局了，今天是37集，我们会听到成功收复了蛤蟆大厦，老獾叮咛戴笠一定要办一场庆功晚会来谢谢大家。来听今天的故事。柳林中的风声37集，庆功晚会前。第二天早晨，蛤蟆戴笠一如往常睡到10点钟才醒来，匆匆地披了一件睡袍就下楼了。没想到餐厅里静悄悄，桌面上只剩下半条冷面包，其他什么都没有。他心里感到不舒坦，朋友们显然没有为他做早餐。他坐在餐桌的一角，一面剥着冷面包吃，一边透过巴洛克式的窗户向外看，看到安安和华拉正在草坪的铁凳上聊得正开心呢。老獾坐在另一把高背椅上，专心地看报纸。戴笠草草结束早餐，走进庭院中，先经过老獾身旁，正要继续往前走，就被叫住了。老獾说：戴笠啊，我必须提醒你一句，今天早上你可有不少事要办呢。你有没有想过，我们应该为了收回蛤蟆大厦，开一次盛大的宴会来庆祝一下。这一件事按照规矩，应该由你出面来办。戴笠马上答应。当然了，你怎么说我怎么办呢？不过我现在要趁着好天气到河岸还有原野去溜达溜达。闷了这么久，我一定要出外散散心啊。那是你的权利，不过你坚持一定要去散心的话，晚上就没有所谓的庆功晚会了。庆功晚会？我们是不是要把草原河岸上的动物都邀请过来，让大家知道我们已经把蛤蟆大厦收回来了？是啊，就是这样啊。所以啊，你应该拟出宾客名单，赶快把邀请卡送出去啊！我会照办的啊，老獾大哥。戴笠的脑子里已经出现几个妙不可言的点子。你知道啊，我并不是那一种只顾自己快乐的人，我也知道要负起责任，为朋友的期望尽一点心意。现在啊，我就回书房去办事了。戴笠一蹦一跳地走进蛤蟆大厦，很快的，他又从大门探出头来，对老獾说：大哥啊，你去帮个忙订酒席，想订什么我都没有意见，一切拜托喽。华拉看着他的背影，对老獾说：戴笠居然乖乖的回去写邀请卡，你看事情真的会像表面上这么单纯吗？等一下，我们再进去看看他到底在打什么主意。好，我们3个就住在这里，暂时全充蛤蟆戴笠的监护人吧。戴笠一进书房，就顺手把身后的门上了锁，接着在书桌前坐下，摊开铜板纸制作的便签，咬着笔杆开始设计邀请卡。
刚才在院子里听到老獾要他办这件事，他立即想出一堆好主意。这些邀请卡一定得亲自动笔才行。这么一来，他就可以恣意设计整场晚会的节目，并在卡片上宣传自己在昨晚的战役中表现得多么勇敢。只要想到能满足自己的虚荣心，而且在晚会上大出风头，他立刻精神一振，在便签上写着：诚挚的邀请你来分享我蛤蟆戴利的胜利喜悦。10月10号晚上，在蛤蟆大厦里发生了一场正义与邪恶、英雄与窃贼之间的战争。蛤蟆戴利率领朋友打败了野森林里的黄鼠狼，夺回沦陷半个月之久的蛤蟆大厦。我为您准备了以下的节目，让您在美酒佳肴以外，更有精彩的演讲以及各种表演可以欣赏。1. 开场白。至此，蛤蟆戴利讲述10月10号战役的经过。凯旋曲，蛤蟆戴利亲自为嘉宾演唱。2. 报告演说，由蛤蟆戴利报告1个月以来的历险故事，包括法庭打官司、地牢的黑暗生活，还有逃狱的方法和心得，如何买卖马匹，以及和犹太人做生意的秘诀。另外蛤蟆戴利也会就英国的刑法和监狱制度为您深入探讨其中的利弊。3. 歌舞节目，由蛤蟆戴利领衔演出，所有歌舞节目都由蛤蟆戴利自编自唱自演。戴利运笔如飞地写了一份又一份。这个主意实在太棒了。到了中午，他已经完成200份邀请卡。他伸伸懒腰，抖了抖酸痛的手腕，瞧见窗户外头有只怯生生的小黄鼠狼正在敲窗户的玻璃。先生，你需要我代劳跑腿吗？水鼠先生要我来听候你的差遣。戴利捧了一大摞的邀请卡递出窗外说：你来的正好帮我把这些卡片送到客人手上，回来之后我会好好的犒赏你。小黄鼠狼点点头，急急忙忙地送卡片去了。今天的故事就听到这里了，明天再继续来听《柳林中的风声》这个故事。我是小青姐姐，祝你有个好梦，晚安，拜拜。